大家好。你提醒我，你提醒我，你要讲下，讲下讲下。我细佬佢搭车过埋三个钟咋，跟住仲撞到啲朋友，佢佢同我讲佢系 Jackie， 你阵间唔使讲普通话嘅，你讲普通话，你讲普通话仲讲明嘅。唔得噶，好多朋友嚟咧，从世界各地飞过嚟噶，有啲咧吓，日本咧，日本唔识听广东话噶。其實我怕你呢，講下講得太流暢的時候，會不會講粗口的？對不起，你會不會好了，我們都是比較優雅，我們優雅比較優雅，他們在哦，好我拿著他是每一次來見我的時候都有一些貼心小禮物，有時候是在我的房門口丟一個橘子啊，很有心的。你今天有吃过吗？吃了，吃了。刚好我要带吃给你，没时间。但是这是带一个小东西给你。我好像有看到吗？有看到你有准备一个什么？远远的藏在给你啊。哪个是你的？伤心，没有人记得是什么。是我不相信你们，这个是你的，这个是你的。真的有人记得吗？哇塞，比我想象中的多。这个就是我们在那个《极速前进》里面，我们去的那个。有改变吗？哎，你很喜欢收藏那些旧东西。我一直在收藏住。这个提醒我那个合作魔王。我昨天跑过来的冰房旁边，我要冲住才跑出去。你别以为他真的要带着这个跳舞，他没有准备。我不需要准备，不需要准备。哪有准备呢？你知道吗？其实你们李一常坐在舒舒服服的看你表演的时候在哪？你知道我在哪？在后场，你在前面坐啊。你在坐在那个彩排的时候，你就坐在那个中间啊什么的。其实你离人的挺好，你的朋友啊、同学啊、家人来啊，都好好的安排座位给他们。我没有安排位置给你吗？但是每一次我在，因为你要上台表演哦。我就站在这个舞台上面的电视机，然后看一看，就知道吗？所以你们不要相信，其实没有很好。没有他没有，我应该想要那个。偷哎，我们站前一点，我觉得这个位置有点好。你想要那个学舞蹈是吧？可以用等等。其实我真的有一点后悔，不要期望太高。我真的有点后悔，那时候跟你学极速前进。我开始以为还会好好的慢慢教我，其实。完全不是来回事，到最后我结果是左手右手，快点，到时间了，好像军训一样，上有掌声，我不觉得训练也没有怎么辛苦。好了，我快展示给你，真的可以展示吗？应该还可以，来，开始一个比较简单的，小的。我帮你拿麦了，看看你，你站远一点，压力好大。我站远一点，我帮你拿麦，站远一点。我知道这个是猎人一开始可以吗？对，那就摸进去，试试。哎，不要错了，有比较。对，来，拜拜。还有哪一首？还有比较多，差多一点，这个腰部舒服。是不是好笑呀？好，再来。好了，最后一个。最后一个。其实时间不够，没有，不够时间练习。最后一个就是比较经典，动作比较复杂一点。
不错哎，不错哎，一两个动作我认得出是哪首歌哎。这些跳舞真的挺累的，对，还在熟悉，我都是回家休息。没有，好了，谢谢你。应该还在想当。没有，下次真的可能还有多准备的时候，是不是有可能再完整一点的表演？应该有。哎，这个不要了，先生，我带走了。啊。啊，是，我真的都不用了。等等，你这样，你这样丢出去，只有一个人捡到，你这样都做不到雨露均沾。但是这个世界哪有那么多？真的？我没所谓啊，是不是啊？这个是那个叫德州。我今天没有做运动。我们拿过。是不是奥运这个？一二，你来手好吗？好。一二三，起。一二三七，我想这是不好的，因为这个对我蛮重要的。你去看我都，其实我就跟着家跳。嗯，好了，好，交给你们。我们是不是有跟？既然你说到那个运动，就是这个地方是我们上次在深圳极速田径拿冠军的地方，这里吧。我已经忘记了。没有，刚好这段时间也是那个奥运比赛，我们要可以为我们国家的选手加油。对对。准备，一二七，冲冲冲！拼！大家精神！拼！勇夺1970-1130年金牌！好，再见，谢谢。谢谢谢谢。这个是越南师傅的。谢谢。耶，耶，很开心。